现在是晚上10:30，小屁屁在我怀里睡着了，你看他睡着了，好可爱。发现睡着的牡丹鹦鹉真的是太可爱了，像个孩子一样。你看，屁屁，屁屁，醒了，看了我一眼，又睡了。他在怀里睡得特别有安全感，感觉雷都打不醒他。小屁屁，屁屁，真乖。现在的小鸡随便摸呀，因为他睡着了。皮皮，哎，醒醒，皮皮，快醒醒！啊，醒了。他每天晚上都要在我怀里睡觉，不然他睡不着。到了白天吧，又像个恶魔一样调皮捣蛋，是吧？正说你呢，看什么看？看什么看，小屁屁，看你这小样。到了晚上就安静了，白天太调皮了，现在活泼的拍他都不好拍了，窜得太快了，镜头都抓不到。干嘛摸都不让摸是吗？在我怀里睡觉你忘了？又要跑，上来，上来！哇，你这个两面派，用过了就不认人了是吧？在我怀里睡觉你就忘了，在我怀里睡觉的时候你怎么忘了啊？上来！快点上来！哇，渣男！你这个渣男还要咬我，渣男！太渣了！昨天晚上睡觉睡得好好的。现在不理人了，上次让你吃你不吃，这下要吃没了，被小孩全拔了，没了现在再找，上来，过来，来，哇，你这个渣男。在我怀里睡觉的时候忘了，为什么你翻脸不认人呢？啊，皮皮，你就翻脸不认人是吗？去，上去，去你的狗窝里面去，回你狗窝里面去，不带你玩了。